租了一处心仪的房子，却引来一个闹心的麻烦。反正他就是要逼着我们，要不就给他钱，要不就是退房子。二房东联系不上，大房东却找上了门。那说明人家这就有问题，因为这就是骗子设的一个局。租房纠纷难说清，到底该找谁赔偿？以单纯的这样的一个怀疑，否认这个租赁关系的存在，否认这个合同的存在，这个是不合适的。真假房东。对于外出打工的人来说，一个绕不开的问题，那就是租房了。在这个过程当中，房东和租客之间呢，往往会因为收房租或者是腾退房屋这样一些事情发生纠纷。那么关于双方的一些权益到底该如何保障呢？小丽家里面姊妹三个，她排行老大。2014年，小丽大学毕业之后就留在了当地，从事婚礼策划方面的工作。在这个过程中，能租一套心仪的房子一直是她期望的一件事。那个房子到期，然后是如果说个人的话，就是一年下来3万多块钱，有点确实是负担太重。那一个月多少钱算下来？是一个月差不多2000多，反正这还是不加物业水电。你一个月工资多少钱？4000多块钱。为了减轻负担，小丽就想着重新租个房子。正好在这个时候，小丽经朋友介绍认识了另一个女孩小芳。我的对象和就是我合租这个女孩对象认识，然后我们说是那个租一个房子。小芳在一家美容院上班，之前也是一个人租房子住。两个女孩认识之后就商量一起合租个房子。就家电是比较齐全一点，然后就是阳光稍微好一点，然后价格的话就是在2000左右。两个人租就是房租会便宜点吧，因为这个地段肯定挺贵的。随后小丽和小芳就来到了中环地产启程店，让这家中介公司帮忙找房子。经过几次挑选之后，两个女孩终于选中了一处满意的房子。紧接着中介的工作人员就联系上了房东袁某，带着小丽和小芳看了房。当时一进来呢，就感觉这两个卧室都挺好的，然后这儿有一个大阳台，虽然说当时来的时候不干净，但是感觉还能收拾出来。这就是这个卧室，然后这个没有阳台吧，但是有一个大飘窗，反正放东西什么的都感觉装扮出来也都挺好看的。然后这家电这冰箱呀，包括这些这东西都比较齐全。那肯定能常住，各方面都好的话，我们肯定会继续。对于房子的户型，包括里边的设施这些呀，两个女孩呢还是挺满意的。另外啊，这处房子周围呢交通也比较便利，生活设施呢也比较完善。两个女孩没事的时候呢，也可以一块儿去逛个街什么的。还有啊，更为关键的一点就是，这个地方离两人上班的地方呀都很近啊，骑着自行车几分钟就到了。这些条件让两个女孩当下就决定啊，哎，我们就选这处房子了。价格当时他跟我说是2000块钱，然后我们后来搞了搞价，搞成1900。你们直接和这个房东商量？对，直接跟房东商量的1900。商量好价钱之后，两个女孩就和袁某于3月21日签了租房协议，租下了这处85平米的房子，支付半年的租金11400元。然而在合同签订之后，小丽却意外得知了这么一件事。没有煤气卡，他说是啊，正好我碰上房东了。我说你不是房东吗？他说啊，我们是托管的，我是二房东。当时我就说了，我就当着他的面我就说，你们这二房东，你们这就不是房东吗？那你们这属于骗我了呀。然后他说二房东也是房东，我们是有托管协议的。我想了一下，我说倒也是。然后当时拿上钥匙之后也就没说啥。这个时候小丽才知道，之前带他们看房的袁某其实也是一家中介公司的工作人员，并不是这处房子的原主人。小丽刚开始找的中介公司也证明，袁某和原房主之间也确实有一份托管协议。想到这儿，小丽也就放心了。之后两个女孩就正常入住了，但是入住才刚一个月，二房东袁某却突然联系不到了。在4月20号左右的时候，我们在联系这个人的时候就已经联系不上了，就打电话没人接。
然后完了你打电话找他干什么？我要要那个煤气卡了吗？一直没有给你？一直没有，反正就一直没人接。我说是这什么情况了？此后的十天时间，袁某的电话一直打不通。正当小丽纳闷的时候，一名女子突然找上了门。我准备休息睡觉呀，然后完了她过来敲门了。我开了门来，看见是个女的，然后我说您谁呀？她说是我是这个房东，我有两句话想跟你说。我说行，那你进来吧。我说人家说是房东的，我就让人家进来了。来找小丽他们的正是房子的原主人，也就是大房东张大姐。小丽原本一直想联系袁某索要煤气卡，既然袁某联系不上，大房东出面也可以。哪曾想到，张大姐一开口就是要钱。反正他就是要逼着我们，要不就给他钱，要不就是退房子。我是正常手续，我签合同，我交钱，而且我花钱租房子，我也花钱找人给我租房子，我所有的手续都是正常的，我没有违法。小丽认为，他们已经和二房东袁某签了租房合同，半年的租金也已经给了袁某。现在才刚住了一个多月，所以无论是退房子还是再交一次房租，他都不能接受。有上午八九点，然后还有打电话。打电话的话，要不就是晚上十一点多，要不就是凌晨六七点。老是给你就是捣乱，不配合你的这种，而且是属于就是经常性的敲门呀，或者关电呀，关水呀这种。小丽说，张大姐隔三差五就过来找他们一次。这也影响了他的正常生活，让他们好不容易找到一处心仪房子的愉悦心情一扫而光。他这不是那天来了之后敲门了，我没敢给开，然后他就水倒是没断，就把电给关了。他在夜里来过吗？夜里就是这个原房子、哦、人家过来让我们给关了水电。他说是240是不知道和你们是咋回事，各倒的不知道是什么钱的。小丽和小芳觉得张大姐这样做，那明显就是要赶他们走。可张大姐不是和袁某签过委托协议吗？为什么会变卦呢？难道是对小丽和小芳这两个租客不满意吗？这时小丽突然想起了张大姐第一天来的时候说的一些话。进来之后她就在那儿坐着说，你们能联系上那个托管公司的人吗？我说呀，不知道，我前两天打电话是没人接，我给你打电话看看了。然后我就打了两个电话也是没人接。然后完了，我说谁呀？没人接。他说姑娘，我这跟你说哈，可能遇上骗子了。遇到骗子了？张大姐的话让小丽和小芳呢是更加摸不着头脑。他们是通过正规的中介公司联系到的二房东袁某，托管协议呢也看到了，租房合同呢也签了，哎，怎么会遇到骗子呢？张大姐这么说到底是为什么呢？还有就是啊，她和这个二房东袁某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呢？房租难收回，大房东说他被骗了，用了人家的甲公司的名字，这个就不是人家公司办理的业务。但是都是假账，没有任何效果。二房东联系不上，他到底意欲何为？我赔上钱嘛，然后再费上劲儿，完了我把这个房子给租出去。纠纷发生后，两个中介谁来担责？承接这个业务的是房东，应该是你，并不是你管事，收了手续费就没事了。真假房东。原本小丽和小芳还为租了这么一个称心如意的房子暗自高兴，可原房主张大姐跑来这么一搅和，两个姑娘再也高兴不起来了。那么张大姐这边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她为什么会说遇到了骗子呢？当时你们就写了一个类似一个托管协议这么一个东西。对对对，就是一个托管协议。是您是给他写了多长时间了？三年。嗯，从什么时候写的？从是3月18号。张大姐说，她和丈夫是十几年前买下这处房子的，之后就一直出租给别人。今年3月份，她在网上发布了出租信息之后，袁某就主动联系到她，表明自己是中介公司的，想要租她的这套房子。之后，双方签了一份委托书和一份租赁合同。在双方所签的租房合同上，我们看到，房屋租赁期
自2020年3月18日至2023年5月3日，共计36个月零165天，租金为每月2200元，支付形式为季付。合同上有袁某所在公司的盖章，以及袁某和张大姐的签字。他给了我2200的押金，2200的押金。对，因为你们当时协商的这个钱，他给你的这个钱是应该怎么付的？怎么付？他是按季付，就是5月3号他付3个月的，然后就是8月3号再付3个月的。张大姐说，她和袁某签完协议之后，袁某付了1个月的定金，双方约定5月3日付第一次房租，但约定的时间到了，袁某却联系不到了。因为5月3号我老公微信找不见他，打电话找不见他，我老公说哦，5月3号是不是出去玩了，但是呢一直联系不上，就是你出去玩你告诉我们一声，晚给几天钱都行哈。嗯，但是联系不上，我老公说你来问一下他。然而等张大姐来到小丽这边了解到这么一个情况之后，感觉自己是上当受骗了。我一来我看了一眼他的合同，我就知道有问题了，因为他和我签的是2200，和他签的是1900，那肯定是有问题了。签合同要知道这么个情况，我肯定是不租的，因为正常人他都不会说是哎我赔上钱嘛，然后再费上劲儿，完了我把这个房子给租出去。正常如果我是老板，我肯定不会，哪怕我就是一个月挣100块钱。我在袁某和张大姐签的委托书上，我们看到租房日期是3月18日，而在袁某和小丽签的租房合同书上，租房日期是3月21日，二者前后相差3天。又不是这个合同签了1年了他租不出去他要赔钱租了，不是，因为他你看他和我签了没有多长时间就和他们签了，嗯，就没有几天啊、哦、那说明人家这就有问题、嗯、因为这就是骗子设的一个局。除此之外，小丽还了解到出现这种情况的并不只有他们，有一个租客的情况和他们几乎是一样的。然后这个中介公司这个郭玉荣告我说是这个袁天红骗了好多家，然后现在目前为止联系上一个，就是他是没有通过中介直接跟房这个袁天红签的。我是2100租的。租了多长时间了？你是半年吗？你是租了2套房子哈？我听说是。对，我租了2套。你花了多少钱租的了？啊，一共花了3万多吧。后来就是袁天红跑了嘛，房东那边收不着钱，然后房东就来找我来了。小丽说，事后她了解到有3个租客的情况呢和她差不多。这个袁某的做法大致是这样的，先付1个月的定金，从房东手里拿到房子，之后呢再转手租给租客。但是啊，他拿到租金之后呢也不给房东，之后啊谁给他打电话他都不接。这呢也就导致张大姐向小丽要房子的这个情况就出现了。就我现在房子不租了，我能不能退我的房子？张大姐觉得袁某没有按约支付房租已经违约，他可以直接收回房子。本身这个第一他先托管的房子我才租上这个房子，如果他不托管的话我不可能租上这个房子，我也不会受到这么大的损失。小丽的意思是，张大姐是和袁某签的协议，并不是和他们签的，张大姐现在要主张自己的权利，也应该去找袁某，并不是找他。那么法律上对此又是如何界定的呢？我认为这个房东的这个主张是不合理的，因为我们讲合同有相对性，那么既然当初房东对这个袁某有授权，那么双方之间有协议，并且袁某根据双方之间的协议向外出租，那么袁某的行为对于这个承租人来说他就代表了房东，所以他缔结的这个所谓的租约，那么这个后果房东应该承继啊，应该承认。这个房东是无权直接啊绕过自己的这个合同关系的这个相对方，也就是袁某，来直接向这个承租户来主张自己的这个相关权利啊。当然房东可以向人民法院起诉袁某啊，起诉袁某代表的公司啊，可以把现在的这个承租户列为第三人，因为跟他之间有确实有法律上有利害关系。这种情况下张大姐只能找袁某了，可当她拿出和袁某所签的合同时傻眼了，整个公章都是无效的，合同都是无效的，都查不见，这个公司的章就是无效的，人家印章管理系统单位的只要是客的正规的人家都那什么。
都在网上能查见，他这个章证名也查不见，用的人家的假公司的名字，这个就不是人家公司办理的业务，章是一个，但是都是假章，没有任何效力。张大姐的意思是，袁某可能利用第三方公司的虚假信息与他签订了合同，这样的合同显然是无效的。我们看到袁某和张大姐所签的委托书上，以及袁某和小丽签的租房合同上用的公章是一样的。随后记者也依照公章上的公司名字进行查询，发现该公司是存续的，法人代表正是袁某本人。另外记者也试图在该公司所属地的印章治安管理信息系统查询该公章的真伪，但该网站并没有显示出相关信息，所以一时间该公章的真伪也无法核实。那么如果说袁某使用的这个公章是伪造的，张大姐能否以此为由认定她和袁某所签的这个合同是无效的呢？那这个公司既然受到了这个房东的委托，那么代表房东向社会进行出租这个房屋，那么他的行为房东就应该认可啊。房东以这个单纯的这个怀疑啊，对人家这个公章的真假，以单纯的这样的一个怀疑否认这个租赁关系的存在，否认这个合同的存在，这个是不合适的啊。张大姐觉得就算合同是有效的，现在袁某也联系不上了，他无法向袁某索要房租，而且也不能向小丽主张权利，可他的损失总得有人赔偿吧。但是中介你作为专业的机构，你就应该承接这个业务的时候你就应该审核，并不是你光收了手续费就没事了。如果中房地产赔付了你，你还不给我出房钱？如果中房地产赔付，我该给你。哦，是吗？但是现在人家不赔了。张大姐觉得小丽向袁某租房子是通过中环地产启程店这家中介公司介绍的，现在出现了问题就应该找这个中介公司负责，那该中介公司是否需要承担责任呢？那么我们要看他是否尽到了这个审查的义务，那么在审查双方的主体资格还有其他事项的过程中是否尽到了自己的职责。当然根据合同的约定，假如他没有做到这样的这个职责，并且他因为他的疏忽和当事人的损失之间有一定的因果关系，那么恐怕他需要承担相应的责任。假如他已经尽职了啊，符合合同的约定，并且法律上也没有规定啊，他在某种情况下要承担责任，找不到这样的一个法律规定，那么因果关系又确定不了，那么这时候中介公司恐怕不需要承担责任。那么这个中介公司和袁某只是普通的业务往来，还是有合作关系呢？该中介公司在将袁某介绍给小丽之前需要满足什么条件呢？租客权益受损害，中介公司另有话说。他跟房东违约了，他没给人家钱嘛，合同对合同就是这么说，你跟谁签合同问谁去要钱。二房东出面能否揭开谜题？进你们进来的前一分钟还正跟他说的，让他给你们退钱了，就是必须退的。三方协商租房纠纷如何解决？这就是所有的这个当时抵付他的这个房租。对对对，啊，剩下就是房租加押金，剩下就是我跟房东这边。真假房东，张大姐觉得，之所以出现这样的情况，就是一开始为小丽服务的中介公司存在疏漏才导致的。根据我国建设部发布的《城市房地产中介服务管理规定》第23条，因房地产中介服务人员过失，给当事人造成经济损失的，由所在中介服务机构承担赔偿责任，所在中介服务机构可以对有关人员追偿。那么，该中介公司又有何说法呢？这个艾米的和咱们这边是什么关系的？没有啥关系啊，人家就是托管公司，他托管一下房子，然后人家就告了所有的中介了。哎，我托管一下房子，你们给有客户网络代表。但张大姐却认为，袁某和中介公司的关系可能并没有这么简单。除了袁某是该中介公司介绍给小丽的之外，小丽交的房租也是交到了该中介公司手里。因为这钱都是你中环地产收的，和收他的中介费、收他的押金，全部是中环地产的条子，付给骗子的钱，全是中环地产打的白条。张大姐的意思是，中介公司收房租的行为，也可以看作是小丽向中介公司租的房子，所以中介公司就应该为此负责。我们中介费肯定是给到人家中介公司了嘛，
然后完了之后，这个房租这一块本来当时我们要刷信用卡，但是这个艾米勒这个员工他没拿 POS 机，刷不了。然后人家中环这边说我们这儿有，不行就刷到我们这儿。然后人家中环的当着我们的面把这个钱给到这个，就这个图艾米勒这边。啊，等于是用了一下。用了一下这个收据。啊，这是那个他那个艾米勒员工的签名，员工的签名。对。难道真的只是没法刷卡吗？在写收据的时候，为什么用中介公司提供的收据单呢？他和中介公司只是普通的业务往来吗？一个合作关系是不是？没有合作关系，就是属于人家有房子，因为我们是要往出租了吧？嗯。就跟咱们这，你看我们这贵贵，看这都是房东把钥匙就送过来了，就告你了。哎，我的房子空下来，你给我往出租吧。啊，登记一下。对，你说我们有合作关系吗？对于张大姐所说的疏忽，中介的这位工作人员并不认可。他那个公司有营业执照，他是正规的法人。给咱们出示了些什么？就是个托管协议。托管协议。还有什么？委托书。啊、哦，身份证复印件，而且那个物业上也落实了。真的。对，因为那会儿闹那些煤气卡啥的，不是去物业上就问过，人家确实托的就是那个房子。工作人员说，袁某当时来登记出租信息时，他们也按照规定，对袁某公司的资质以及委托书和房子的实际情况进行了审核，确定符合规定，所以才为小丽他们介绍了袁某。本来那个也就是真实的，那又不是造假的。你问那个房东，那协议不是他签的，就是他签的。他跟房东违约了，他没给人家钱嘛，合同对合同，就是这么说。你跟谁签的合同，问谁去要钱。工作人员的意思是，之所以出现这种情况，只是因为袁某还不上钱违约了，并不是袁某提供虚假房源或者其他虚假信息，他们因为疏忽没有审核清楚，给双方当事人造成损失的，所以他们不应该承担责任。事后他们也一直在积极的协调处理此事，就给人家该那啥了，该联系的啥，反正一天到晚给他打电话，到处找袁建红看拖了房子了，说还拖了哪儿的了，能不能联系上房东了，因为我们也是尽量让他们减少点损失。至于袁某高价租房低价出租这样的行为，工作人员也做出了解释。公司运营的不好，周转不动，钱给不了人家房东了，比如说房子一直空着租不出去，但是你约定好了几月几号给人家房东打房租，你得打了吧。那遇上这种情况，咱们要不就平出，要赔上100-200我也出了，空着就是零，收益就是零了。这位工作人员告诉记者，袁某联系不上之后，他欠钱的几个房东之中有人报了警，目前袁某已被警方抓获。得此情况，记者也来到了公安局了解情况。啊，这个案子已经当时不管是哪天来，十二号对他采取的强制措施，变更强制措施为有举报候审了。那他是涉嫌什么？现在是合同诈骗吗？现阶段因为特殊情况，咱们也我就不给你们细讲了。至于袁某是因何涉嫌合同诈骗，民警表示不方便透露，但是可以帮忙协调让袁某退款。随后小丽和张大姐也见到了袁某。你们进来的前一分钟还正跟他说的，让他给你们退钱了。就是必须退的。愿不愿意给他退？愿意。现在是这个事情我们公安机关不参与，你们可以出去外面自己协调。袁某说，与张大姐和小丽签订合同的就是他注册的公司，该公司其实只有他和一位朋友经营，只不过后来因为经营不善，导致从房东那里托管来的房子没有租出去，还不了房东钱，所以才躲起来不愿出面。你这个总共涉及了多少钱？没有多少，有个7-8万。对，你那个章是公章，是一样的公章，工商局拿出来的，是经过这个认证的公证公章。你确定？我确定，我很确定的，别的我敢胡说，但是这一点的话我很确定。对于如今这种情况，袁某也提出了两种解决办法。你们如果去租，那么就是说我把房东的钱，首先你们当时过门了半年的钱嘛，6个月，那么我给房东就直接补6个月，你们住到租期嘛，之后的话就是说之后你们的合同跟房东的来，就是说还有一种就是说你们不住了，那么就是说从今天日期前的，完了的话我给你算出来多少钱，之后的话之后的钱我全退给您，因为我还要给房东，还要我因为我还要给他房东这边补钱的。要不就是你把钱直接给我们，我们把剩下的钱，我们住到多少给人家多少的钱。对，都不容易，所以我也不多问你要。最后三方经过协商，袁某将小丽所交的10000多元房租全部退给了小丽，
由小丽和房主张大姐协商之后的租房事宜。赚了多少钱呢？总共12400，这不是？12400块钱啊，个十百千，12400全到了。这就是所有的这个，当时抵付他的这个房租。对对对。啊，就剩下就是房租加押金，剩下就是我跟房东这边。经过一番周折，小丽的事情终于是解决了。袁某表示，目前家里面正在筹钱，对于欠其他房东的钱，他也会尽快还上。在这件事情当中，就算袁某在履行合同的过程中发生了变故，也应该积极出面解决问题，而不是采取逃匿的行为躲避责任。这样的行为只会让自己承担更加严重的法律后果。